久，北京首钢三冠内线吉喆在个人社媒上披露，由于伤病原因不得不放弃丁战先赛季。至此，北京夺冠功臣退役的退役，转会的转会，打入冷宫的打入冷宫，已先后由马布里、莫里斯、孙悦、李学林、李根、张庆鹏、吉喆七人离队。如今又一员中生代本土核心正遭受伤病困扰，很可能缺席新赛季前几轮的比赛。他就是北京首钢锋线大将狄小川。这个夏天，狄小川进入了中国男篮蓝队集训名单，但因为伤病，一天的集训都没有参加。狄小川是在上赛季常规赛收官阶段与81的比赛中扭伤了脚踝，当时他在一次防守跳起后踩在了对方球员的脚跟部位，导致左脚受伤。在季后赛四分一对阵辽宁的比赛中，狄小川带伤紧硬助战，极大鼓舞了球队士气。尽管最终被淘汰，但北京首钢的顽强仍然赢得球迷认可和对手的称赞。辽宁闯入总决赛，甚至喊出了感谢北京首钢。赛季结束后，狄小川就前往美国进行了将近两个月的治疗，给受伤的脚踝做了手术，修复断裂的韧带，修复软骨，7月底回国进行康复训练。然而据翟小川个人透露，康复过程并不是很理想，到现在力量灵活度还是有一些欠缺，没能达到全力去打球的地步。比如跑起来之后，身体就感觉差点意思，脚踝有时候发不了力，一发力就有各种反应。谈到这些，狄小川直言，我很不爽，很着急，也很心烦，这段时间确实很艰难，伤病让我特别不舒服。但是职业运动员就是要去面对这些。事实上，上赛季受伤后医生给出的建议是休息八周，但是季后赛战况惨烈，北京首钢用兵已经捉襟见肘，只休息了三周的狄小川就提前复出，这可能是加重病情的主要原因。但这些在狄小川看来又都是值得的。他在球员博客中写道，希望给大家带来这种能量，鼓舞大家。近期狄小川已随队前往美国，球队是去训练和比赛，而他是去复查。狄小川在文章中这样写道，我还不能确定什么时候可以完全康复，说实话心里没有底，但我会朝着不缺席新赛季比赛的目标去努力。这么长时间了，在美国也好，回国也好，一直都在跟伤病斗，剩下的时间不多了，一定要解决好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他的回归。